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来修一张梅杰的主板，这是 B150的主板。这张主板刚开始的故障是不开机，现在是可以开机的，但是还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这个显卡槽是用不了的。这个是可以用的，这个是通过蓝桥再到 CPU 的，而这个是直接到 CPU 的，这个不能用，这个不能用了。那么下面插上显卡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已经开机了，屏幕是没有显示的，但是键盘灯可以亮的，键盘灯是可以亮的。像这种故障呢，刚好有一个测试工具，那就是这种转接卡。先来测试一下这种 PCIe 这个通道是不是好的。如果这个好的，那就是下面这些有问题了。这样插上去就行了。再开机看看。这样是能开机了，屏幕是显示的。那么问题就出现在这后面了，可能是某根线断线或者 CPU 做稀罕了。像这种该怎么判断是不是断线呢？那第一个要做的就是量下这边的阻值是有没有。这边是通过耦合电容的，这个是显卡发送给 CPU 的，所以要测量这边二极管道测量这边大概在200左右，两边的值都一样的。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测量这个时候 CPU 一定要装，不装是测不出来的。二极管道，这个210，这个212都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当然这个我已经测过了，这边一排都是好的。那么接下来要测的就是这边了，这边的量的是这边这个槽，然后这边是显卡接收槽，显卡接收槽是这边，这边要一个个量过去。当然这个我已经量到了，哪个是不通的，那就是这个 A80角，这个总共有82个角。对，一共有82个角，这个82，这个81，这个80角，这个80角量没有阻值。再来量一下，81角有阻值。81角有阻值，80角没有阻值。又有阻值啊！刚才可能量错了，再重新量一下。这个81角有阻值，80角一点阻值都没有的。然后再量一下背面，先达到正面档了。现在是81角，这个角好像，这个角是81角，然后80角是这个角。接下来量80角。80角到这边是断路的，是没有阻值的。然后直接从这边量一下，到 CPU 是不是通的？到这边是通的。那么问题就出现在这个显卡槽了。换这个显卡槽我也没别的办法，只能暴力拆解，因为没有吸入那种东西。那就是这样子。拆下来之后是长这样的。
现在呢，这个焊盘已经清理干净了，接下来要把这个新的装上去就行了。搞这个还把这边给烧了，之前没注意，本来这里应该贴着那个隔热胶的，忘记贴了。现在只要烙铁套上去就行了。现在呢，显卡槽已经换好了，现在开机看一下，已经可以点亮了。那么这次视频就到这里了。